主后2024年4月初8，每日圣言讲读经，看重上帝呼召的身份。圣经咱做来听读《以弗所书》第4章1节到16节。做一个为着主做受犯的人，我考劝恁：既然恁受上帝呼召，行为就符合伊的呼召。凡事着谦卑、温柔、忍耐、用听，互相宽容，用和平互相联系，尽力保持圣神所赐的合一。身体只有一个，圣神只有一位，因为上帝召咱要得到的愿望是一个。主只有一位，信仰只有一个，洗礼只有一个。上帝只有一位，就是万有的爸。伊伫万有的顶面，贯穿万有，搁伫万有中。咱逐个人拢照基督所赐的分量领受恩赐。照圣经所讲，伊升悬到上悬的位的时，带一大堆受掠的甲伊去，赐恩赐予人。伊升悬即句话是甚物意思？就是伊嘛捌降落到地上深的所在。安尼降落迄位，就是甲升悬到正天的顶面来充满万有迄位是同一位。伊所赐的有使徒，有先知，有传福音的，有牧养的，甲教导的。伊安尼做是要装备上帝的子民，通过侍奉的工作来建立基督的体。最后，咱拢通对上帝的囝有一致的信仰甲认捌，来长大成人，达到基督完全的程度。安尼，咱就无搁做囡仔，互欺骗者骗做出来所有错误的学说，拖得行，飘来飘去。咱反正着用贴心讲真实，伫逐方面用做头的基督做标准来成长。对于身体的逐筋节互相连接、相支持，逐个肢体发挥应该有的功能，互规个身体长大用听建立起来。看重上帝呼召的身份。伫以弗所书3章到4章，保罗两遍讲到伊甲正做家仇看做新身份。伫4章1节，伊自称为着主做受犯的人；3章1节，自称做基督耶稣的受犯。保罗用安尼表明，会当关紧伊的，毋是罗马帝国，是伊家己正做耶稣基督的受犯。伫第3遍宣告旅程结束了后，保罗就算知影去耶路撒冷要有受关禁的危险，真侪人也劝伊莫转去，伊却甲正做受犯看做是上帝的呼召。后来，保罗一路上诉罗马皇帝，就是为着要互犹太人甲外邦人会当伫基督内面合一，得到恩典。保罗正做受犯，伫政治上是一个无光彩的身份，甚至是受迫害的身份。总是对保罗的自称通看，伊亲像要提醒亚细亚的信徒，用搁较宽阔的眼光来看上帝的呼召和使命，搁看重家己的身份。上帝呼召每一个军队伊的人，毋过上帝伫每一个人身上的呼召未必拢共款。保罗爱信徒回应上帝的呼召，却无意爱每一个人拢甲伊共款，正做巡回传道者，也是受关禁的使徒。
是要追求明白上帝对家己的呼召。安怎确信上帝伫咱生命中的呼召和计划，成做基督徒一生重要的课题。伫我牧养的教会，有一对互人敬仰的退休长老夫妇，因对其他城市移居台中，带点教会附近。这位长老伫原本的教会有名誉长老的身份。有一日，伊甲我讲，因夫妇要转职来阮教会。虽然真侪人提醒伊，这会失去原来教会名誉长老的身份，不过伊犹原决意要转回职过来。因夫妇已经退休离开职场，虽然失去过往展现能力的舞台，不过因所看重的是基督徒的身份。因为安尼，夫妇两人伫所大社区的公园运动的时，经常主动关心一寡年长者和妇女，和因分享福音，搁陆续带领一寡长辈信主受洗。我捌询问长老夫妇为什么决意要转回职呢？因的回答是：伫倒位聚会，就应该甲会职转去迄间教会，代表对迄间教会的委身，也是看重家己是即个信仰团体的一份子，愿意承担责任甲义务。经文中，保罗讲到呼召，是指对上帝来的使命，伊上时阵甲基督所属的运事有关。相信咱伫无共身份，也当找到上帝所交付的使命。既然保罗会当看受犯做上帝予伊的呼召，因为安尼呼召就甲职业别、性别、年纪无关系。咱是毋是捌伫职场和无共的身份中思考，什么是上帝予咱的呼召？搁努力活出下伫即个呼召身份的生命呢？默想，我身上有甚物运势，通为主所用？伫当下处境的身份中，上帝对我的呼召是甚物？我身上有甚物运势，通为主所用？伫当下处境的身份中，上帝对我的呼召是甚物？我身上有甚物运势，通为主所用？伫当下处境的身份中，上帝对我的呼召是甚物？咱做伙来祈祷。赏赐运势的主上帝，感谢你恩典的赏赐，求你帮助我思考你对我的呼召，互我所讲所行，拢会当符合即个呼召的身份。搁加添我气力，互我有足够的能力来回应你的呼召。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